下雨天没买菜，冰箱有什么吃什么系列。人生中第一次和你过生日，你说你害怕后面人太多，为什么？为止你带了红手指伪装生日卡片，你拖了大大箱子去伪装玻璃瓶子，你买了大蛋糕，你上了不用拍照，你说未来的世界我和你一起去看，你记不记得是第几次打勾勾，每次的约定我和你是怎么表述的？是谁？熊大，熊大，那熊二是哪一个？熊二是黄的啦。只想天天见你，只想天天在一起。如果可以，天天写信给你，告诉你我爱你，不是三心二意。如果可以，只想天天亲你，天天天天抱你，天天和你在一起。我们分不开，渲染你的心。如果你愿意，请跟我在一起。你买了大蛋糕，一上来不忘拍照。你说未来的世界我和你一起去看，你记不记得是第几次打勾勾？每次的约定我和你是怎么表述的？如果可以，只想天天甜你，只想天天恋你，只想天天在一起。如果可以，天天写信给你，告诉你我爱你，不是三心二意。如果可以，只想天天亲你，天天天天抱你，天天和你在一起。我们分不开，渲染你的心。如果你愿意，请跟我在一起。哎，我考虑了结果这里，这条这个，好吗？拜。加给报道。哦，那这个。